欢迎刚刚关心徐文金中心，但是社会的好生活，在徐文金要出个进程，特别是邀请枪枪到刚刚来宾进行面试，提供工作机会，和徐文金成为信心面对社会，回归正常生活。我们希望说，帮厂商找到适合的人才，同时也帮各位同学，一离开我们矫正机关之后，能够就很快的找到适合你的一些工作。同时呢，各位一旦找到工作，当然温饱不成问题，就可以重建你家庭的生活，让这个社会还有同学个人以及企业的所谓一个三赢的一个场面。过去我们过程经过感觉教化未少新人是真积极在找找头路，用真正面态度来面对自己人生。希望在社会上呢，就是希望说能够受到大众的接受，然后也希望说就是希望说在监所的所有同学都不要放弃自己的希望。出去的时候想找一些有关于技术方面的事业这样子。这次胡林刚刚有邀请十间厂商来这找员工，这业者多数拢已经来了真侪遍，有几位头家也是经新人，因此更加了解这新人以后爱面对的挑战。不过嘛，有者是希望有经过磨练新人，会当吃苦为头做起。就福站有这个资讯，说希望给更生人一个机会啊，我们也想说，那就尽下我们的责任，这样让他们有，就是出来之后工作能比较稳定的，对。我是水电业啦，因为水电就是要有技术性的人才啦，就是你一定要有，因为我现在做的是做公家机关工作，公家机关工作也要就是说你要有职业证照了。这个烦恼过潮新人在未来半年来都有陆续出工，我好嘛希望新人先有一个头路，生活接目标，脚步接袂搁再打叉车。记者李平安采访报道。